少林功夫，今天一看果然是真的，因为刚才铁头功的时候他就拿两个很硬的铁杆出来给我们摸，然后一摸哦是真的，我还敲了两三下哦确定之后，然后真的把它敲断了。刚刚看了这个武术的表演，我觉得他们非常厉害，尤其小师傅他们的表演的时候，我看他们这么小年纪，他们表演的这么精湛，几乎没有任何拖泥带水或玩一拍的动作，我觉得他们应该经过非常密集跟高难度的训练，所以我非常的佩服他们。那刚刚有机会跟师傅一起学这个少林武术，我也觉得很荣幸。啊，我刚刚蹲马步的时候，我已经觉得很累了，快要撑不住了。然后我想这些小师傅他们一定也是平常经过这么刻苦的训练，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新鲜而且很神圣的体验。少林果然是少林，天下武功出少林，我想就是。平时有体力锻炼吗？看得出来我没有，但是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好好向少林寺看齐，好好锻炼自己，变得跟他们一样。我们一样。想要去一个很神秘的地方，对不对？一个孩子们的课外天堂，一个孩子们的课外天堂，就是是什么呢？是少林寺哦。快乐。传说中的武僧表演开始啦！武僧们整齐划一的动作真的太帅啦，每一个动作都很精准，几乎没有落拍，是传说中的铁头功，太厉害了。少林寺的武术表演给了我很深的启发，我们每个人都不完美，却努力在不完美中精益求精，想要做到最好。愿我们都能学会少林寺的勇气和毅力，在人生的道路上永不放弃。送别这首词是他填的，据我所知弘一法师和泉州颇有渊源。我在天津游历的时候也去过弘一法师在天津的故居，音乐跟绘画之外他也是一位教育家，他的一位高徒丰子恺先生也有去过台湾，然后为台湾留下了画作。丰子恺先生的散文《剑》也曾经是台湾高中的一个课文之一。那今天来到了弘一法师的纪念馆，也让我对弘一法师有了更多的了解。我以前来过泉州的承天寺，知道弘一法师住在里面的月台别院，在清源山上也有他的舍利塔。因为我自己是在华侨大学泉州校区读书呢，然后呢，我也去经常去爬清源山。那在清源山呢，我看到“悲心交集”这四个字是咱们弘一法师临终的一个绝笔。那我们今天来到了弘一法师的这个纪念馆之后，我们能够去更加的深刻、饱满的了解到他的一些生平。李叔同弘一法师呢，是一个非常爱国，他是非常支持爱国运动的，他对于文学方面、艺术方面都有很大的贡献。他的这个送别是我们非常熟悉的一首歌曲。长亭外，古道边，芳草碧连。